华北雷暴大风或冰雹紧急提醒：根据中央气象台6月15日晚上最新预报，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晚上，山西中北部、内蒙古中部偏南地区、河北中北部、北京、天津、山东西北部、辽宁中西部将有雷暴大风或冰雹等强对流天气。山西北部、河北、天津中南部、辽宁西部、内蒙古中南部等地的部分地区将有10级以上雷暴大风，最大风力可达11级以上。15日晚上京津冀的强对流正在进行时，但16日下午开始的强对流会更加猛烈，提醒上述地区的朋友注意安全。